开始啦！不知道选什么场地，我们自己看。哦 ，Smashville。是花边有 combo， 嗯，没有。大宇的 combo 都接超稳。我其实我觉得队长的 combo 现在还蛮不可靠的，就很多都不是出 combo。对啊，可是大宇接很稳。对啊。他知道什么时候要停啊，他知道什么时候要停。我刚刚那两拳蛮危险的。这是第四轮。抱歉。Round four， 铁球高伤害，高回长，我的 spacing， 两个人都算一分。还有，哇，这 Tomahawk 帅。Tomahawk 就是小跳，就是跳落地然后直接抓。哦，我好想念那个，我忘了。有些角色，可是如果你玩卢卡的话，他太飘了，所以你小跳落地的话，人家可以反应的时间太久了。如果你是像 Fox 或者是队长的话，就可以。所以要看状况。对啊，看角色。那个还是我觉得每个角色都可以。都可以啊，只是有些很慢，有些比较快。是没错。对啊。那斯戴尔克劳德也可以，还蛮适合的。然后一直挥剑，人家就会想防御。然后他跳起来的时候落地直接抓。那蛮烦的。嗯。那 Tomahawk 最强的应该还是火狐啊。Tomahawk 是什么意思？不好意思。就是小跳落地，然后直接抓，就人家以为你会丢个空中攻击，然后就直接抓。对，他落地很快，所以。对啊 ，Fox 应该是最擅长的。哦，抓起来，这上摔会死。应该会死。Okay、你是往后跑喷毒物。欸，这样蛮烦的，你在起身的时候你就喷一坨毒物在那边，叫人不要过来。哦，我没有 take 到。没有 take 就是会吃 dash。对啊，会吃一下。上 A 上 A， 我想踩，没有。喂。哎。贝尔，哦，他在，哇，这个、oh、这个。哇，你看又一个 Tomahawk。直接跳人家背后，然后直接抓起来。Oh my god！ 然后死了。他那个下墙发射的角度是非常低。很多回场烂，什么那个加农啊、克劳德被踢一下就死了。真的。就是50%就死了。如果跳被吃掉了，尤其还没抓边就没有跳了。对啊。这在二 frame， 现在二 frame 是不会把跳拿回来的，对，不会跳，没有没有无效退费的，对啊，就直接是死在里面。Bear， 我上 A 上 A， 我抓，哦 ，OK， 抓不掉。我不知道花的 DA 多强哎、欸，哦、OK OK。对啊，这队长的回场是没什么招架之力的。然后没跳喽，哦，没跳喽，踩，哦，没有 ，OK， 高回场，还蛮聪明的。花的那个落地速度其实很，就是着地的印子很短。那他空 A 落地吗？对啊，不是他上 B 的时候落地。哦，上 B 的落地。真的很短，很难惩罚，我觉得。嗯，你是可以冲过去 DA 啊，只是。还是有点危险，还有可能会掉到平台上。对，还有那个烧。哇，落地空哎！哦，这个聪明耶。哎呀！抓起来。手花跳的不够高，不能绕过来。嗨。现在大宇拿 center stage， 哇 ，OK， 知道。那个爆范围还蛮大的。刚刚的画面，哦、我大宇刚跟我打的时候也有，就是空跳，然后直接上 B。我也很怕哎、欸。对吧、啊？我就知道对手够怕了之后就直接上 B。对，不然就是跳或防都错误哎，跳或跟防如果。然后那个只能直接把他打掉，真的蛮难的了，或是直接把他抓起来，因为他那个起手，他的队长的上 B 起手是没有很快的。
在第二场。第二场在 Poco。PM 二。嗯。我是不知道，我是完全不知道食人花喜欢什么场地啊，对。我也不知道，我知道队长他喜欢稍微有一些类似终点那种场地，因为比较有对比较有地方可以跑，那跑很快。对方也比较那个难，而且你的空 A 踢两下，那个可以一直踢到另外一边。但其实我觉得战场的也还不错啊，可以接到很高的卡哦，对啊，也可以啊。对啊，那个空上很好接卡。阿德的食人花真的不怎么用下笔。下笔、欸？下笔是哪一招？就是缩进花盆里。哦，那个、喔，那个，那是网路招吧？Oh my god！ 直接反击。哎、okay, 上分。哦，平手。一本的。这个躲无敌时间很聪明。对啊，一，我想 regrab 啊、哎，那个。我真的没有很喜欢，就是他们把队长的这个下摔的 combo 变得比较难接了。哦，他跳被吃掉了。哦，那这个游戏的 combo 已经都不能算 true 了，都只能说看起来很像 true， 可是其实都可以删。喂，哦，他下摔，我以为还有被摔。哦，蛮聪明的。哦，这个猜到他冲过来。真的很接近哎。对啊，过，扫堂腿，Found Kick， 是那个队长的 Found Kick 被改强蛮多的，其实。对啊，击飞很痛。对啊，而且速度也变快了。就人家可能还在走位的时候，你就突然对、啊，你直接踹下去，而且他起手的地方是可以杀人的。对啊，毕竟冲刺不等防御。对啊，可以杀人。过。哇、wow, oh ，踹两边，这是又踹到了。踹两边，我哎，我们玩队长的感想就是，当他还需要用到 Falcon Kick 来杀人，而是他斩杀手、oh. 哇，他贴不够边边啊！如果贴到就可以收，踩一下直接往生，直接被踩进土里面。恭喜大鱼，果然大鱼还是会。Oh. 走到这边，他好像是第一次踩到了。